你犯罪了，你知道吗？嗯，你犯了纵火罪，因为你在我心里点上了一把火。而我被当成了嫌疑犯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涉嫌爱上了你。其实罗探长的情话没有那么的复杂，只有一句话，今后你就交给我来保护。我是高伟光，超甜的探案大戏，北京卫视奇跑美探。